据香港媒体报道，女星李小璐在微博上晒出素颜自拍照，只见她嘟嘴卖萌，不过评价好坏参半。有网友大赞好美，乍看上去有点像 Angelababy， 完全不似已是一子之母，但也有网友大呼她双眼皮宽过眉目，这双眼皮是整坏了吧。更有网友说她整容整得这么夸张，我还是一眼就认了出来，这一定是真爱吧。